伫咧去年，彰化市石牌溪清水生态步道着奖了后，彰化市的香山社区今年嘛得到了建造原野奖的肯定。彰化市长林世贤为了鼓励香山社区，今日甲公所以及主管来到社区，并且颁发表扬状，鼓励社区乡亲的努力。彰化市香山社区伫咧民国83年成立，为了积极改善生活品质，社区陆续成立巡守队甲环保志工队。并且在大家努力之下，努力改善社区的营地空间。我们社区吼，在志工，我每个月第礼拜、第三礼拜，拢在志工吼来固定来咧维护。啊，个普隆市吼，毛这个组长、甲副组长干部，嘛来咧整理吼。啊，除了这个环境的，当然咧有这清洁啊、美化啊，提供到咱社区的居民吼。拢当来早暗，拢来遮运动，尤其是若下晡时3-4点哦，拢一群老伙仔吼，啊来阮这个土地公伯啊遮吼坐，啊坐了，就搁兼运动吼，啊使到这个或者个居民哦，当提供一个身体健康吼啊修身养性的所在。彰化市长林世贤表示，社区生活品质的好歹，毋是遮个地价有偌悬，或者是建物偌高级，是伫社区居民是毋是同心协力。香山社区就是上好的咧。啊，咱彰化市啊，无简单，两年来连续，顶年甲今年连续拢得到国家园艺景观建设的奥斯卡金像奖，叫做原野奖。去年我们的石牌步道，那今年我们香山社区都拿到了这个啊国家的啊最高奖项啊这个原野奖。所以未来我们在东区推动这个国家级的。啊，这个生态旅游观光啊，非常有潜力。你要看社区用家己的力量，啊，这个啊，这个、香那个柚香公园做得这么漂亮，有荷花哦，拢用家己乡亲的力量，用社区的力量哦啊，我们把这个整个啊这个 corner 这个一个废弃的一个角落，把它整理成啊具有非常生态啊价值的这种啊社区的。景观公园不容易哈、哦，那我们的石牌啊是拿到啊政府级的啊，这是社区级的哈、哦。咱石牌步道啊，咱用两年的这个水保局的经费，也把它建设成为国家级的这个啊原野景观的啊建设奖啊，所以未来咱会甲东区所有社区结合起来来发展咱啊东区的这个。生态观光旅游啊，伫遮非常感谢咱社区的理事长啊，甲里长啊，带领着遮个里民啊，甲社区的居民，大家共同拍拼。啊嘛，感谢代表啊，伫这个经费上，甲咱斗三工，予咱有法度啊来建设咱家己的家园啊，得到国家级的这个奖项，实在不容易。大家做伙坐伫个树仔卡开讲，这是都会区差不多拢看无的景象。但是香山社区这个所在，却是周边居民上好的休闲场所。过去吼、哦，你也无整理，大家无啥想要来。即摆咧整理起来，安尼水当当。系啊。暗时捡老个料。对啊。哦，你看安尼像今仔日安尼个料，咱就树仔卡，安尼大家互相。早起啊，嘛有。哦，安尼真好。系啊，所以生活伫咱这社区安尼真好。这片优美的所在，较早其实就是一片顶满杂物的荒地。和将来参拜土地公的民众是相当困扰，如今重新整理并且得到肯定，全拢是社区居民做伙努力的成果。新中华新闻李炳宏中华采访报道。